方舟子有孙永元，两人啊对传记的意见分歧不同，也分成了两种观点，当然也有赞同的观点一帮人，不赞成的观点一帮人，啊，那是他们允许观点的不同，允许观点的不同，是个肢体上不一样起来，对不对？允许观点的不同，但是方舟子在推特上或者在微博上，对于抗美援朝我们的英雄人物是有一种分析和有一种分析和解释的，啊，希望大家到微博上去 YouTube 书上方舟子关于朝鲜战争的问题，你可以去看一看哈，看一看，对不对啊？可以看一看啊，不要急着去下结论，人没法说的，人不是神仙。我告诉施国鹏是个什么样的人物啊？施国鹏是一个海外留学生，曾经留学过加拿大，因为这个人是非常爱国的，爱国的。回来以后，到北京市四中担任校长。北京四中是个什么样的学校呢？是一个贵族学校中当中的贵族学校。我们的党和国家领导人，大部分人后代都在北京四中上学，而他们学的历史啊，那是真正的历史。后来呢，施国鹏也被排斥，结果可能是到了南方一去教学去了啊。施国鹏也说了很多的历史真相，包括袁腾飞也说了很多的这个历史真相啊，包括梁松夫人都上过百家讲坛，那就是袁腾飞，当袁腾飞的视频是封杀了啊。他在也开了一个节目哈，在互联网上开了。施国鹏被排斥啊，被迫离开北京四中，去了南方某一个学校啊。这老哥是山东口音，好像不是烟台，也许是潍坊淄博那边的啊。这个袁腾飞啊，自己也在这个一馆上啊，互联网上开了一个节目，叫《雄鸡满地》啊，《雄鸡满地》一个节目啊，有时候我也看一看啊，看一看啊，人家正确的观点和正确的意见。我们是喜欢的啊，喜欢的啊，至于是什么崇拜说你怎么是啊啃帽子，顶着谁给谁啃帽子，你这个人，你说你这点不合啊，你说城给的教育在你那种那从小几年之后城给教育你太严重太严重啊，人与人之间以观点不同的交流，人与之间往日无怨近日无仇，为什么要进行仇恨的对待呢？不要扣帽子，为什么要仇恨的对待呢？现在这个袁腾飞啊、施国鹏啊、孙永元啊等等吧，包括方舟子啊，一整天那是视频啊，啊，你微信呢？你房间里给你封群啊，大家想看看不得，知道了吧？看不得。当然，你歌颂伟大的祖国是肯定可以的啊，但是你给祖国挑毛病就不行了，是不是？挑毛病就不行了。我上边用文字说来说，很多人啊。有自干股的嫌疑，是不是自干股？你自己不明白吗？自己不明白吗？我也没知名对象呢，还得说出来。你的所有对号入座与别人没关系，别人啊眼睛都是雪亮的，谁也不是个傻子。你聪明大了逮住车里去了，一些车群主是聪明大了逮住车里了，别人以为别人是傻子，自己个什么的都知道。以前啊，这个孙耀和方舟子啊进行转进的辩论啊，个人一个人的观点，当初我是站在孙耀那个角度上的，是不喜欢方舟子的，非常的不喜欢，我个人的讲当初。后来商量过来，我也看了很多的方舟子写的推特，方舟子对于朝鲜战争英雄人物的分析事实经过真相啊，我对方舟子也改变了看法啊，也改变了看法啊。孙耀元也不是万能的，方舟子也不是万能的，他都是人不是神啊。对一个人物，对一个事物的分析有不同属于正常现象。十四亿人，十四亿个思想，十四亿个思想，他不可能一个思想的，肯定是有差异。
但是不能仇恨的笑。但是呢，不能因为思想和观点的差异去仇恨的对待西方，这是我们中国东方文化与西方文化巨大的差别之一。因为西方文化源于圣经，在上帝面前人人平等，后来变化成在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包括西方文化的契约精神，是不是？我们没有，我们没有啊，我们没那种契约精神。契约精神，契约精神啊，契约精神。上帝面前人人平等，法律面前人人平等。我个人呀，不以人去看待，也不以观点去对待一个人。我认为是喜欢谁把事实的真相说出来了，说出事实的真相来，需要极大的勇气。有时候你把事实的真相说出来，还能判你的刑了，对不对？他敢于把事实的真相说出来，他就有这种勇气，就值得人们去钦佩。钦佩与崇拜是完全两回事，别混为一谈。爱党爱国啊，表面上谁也去爱党爱国，你不爱也不行啊，你也不敢不爱，对不对啊？你不当强盗，你得爱呀，是不是？你要站着跑来，那站那个开河那打起来，你往这窜是吧？和俄罗斯人一样，是不是？往邻国你跑，自己呢拿起锤子把水里这砸残废的，是不是？避免上战场，是不是？啊，这是可以的赢，可以的进，是吧？我不管他是，他爱党，他没有罪啊，是不是？他爱党组织也没有罪啊。啊，我不爱说我这个事儿，他我不能当着不允许别人说呀，对不对啊？人家爱哪个党派是他们的自由，你也不能去剥夺人家的决定，控制人家的自由。那都非要好，时光朋友好，说出来很多的真相的，很多的事实的，比如朝鲜战争，时光朋友说的很多的很多，是不是？你几个有人有这？那么有几个学者有这个勇气和这个胆量，把抗美援朝美国人就韩战北朝鲜人就什么北朝鲜人他是就什么战他就叫护华战争，护华战争，保护的护，中华的话护华战争啊，人朝鲜人民抗美援朝是北朝鲜保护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对不对啊？这个话不一样，但是历史的真相我们需要知道。朝鲜战争，朝鲜战争说出来也会让你颠覆你从小的认识的。因为朝鲜战争是北朝鲜打响的第一枪，侵略的第一枪。我们中华人民共和国还没有成立的时候，金日成、金日成打仗的。我们啊群主建这么个群不容易，大家来自五湖四海，是吧？水河的信息，水河的历史真相，在内心允许的前提之下能发就发，对吧？当然了，有些呢他监控非常的厉害，我有很多的好东西我不敢往群里发，我一旦发这个群里啊马上就给你封群封微信号。我们都来自五湖四海，建立这么个交流的平台非常的不容易哦，不希望把这么一个好的优秀的这么一个优秀的群体这么一个微信群呢给封杀了啊，我尽量的用语言啊，用语言啊，一些太敏感的这个视频啊我也不敢往这个群里发，是吧？我建议大家学会上互联网，到互联网上去看，什么都可以看，你到互联网上一个星期就颠覆你的三观，一个星期颠覆三观，到互联网上去看。在这个微信群里，这个微信群啊我们监控的非常厉害啊，这款软件实际上那些怎么说你呢，那些更进一步的历史真相在微信群里是发不出来的，也不能发，甚至呢还遗留发啊，你把真相说出来也可能是违法的行为了，是吧？在厉害的可以定性你为犯罪了，
而在其他的软件里，包括泰迪格尔姆电波球，包括土豆塔提提，包括一个嘛，但是你在推特上你说多的也不行啊，他也遮住你，也能遮住你啊，这你的麻烦。推特上说多了也不行啊，能找到你找你麻烦。包括在脸书上 Facebook 这款软件上有多看十个发表言论，在推特上也可以多看十个发表言论啊，将来他都能知道你啊，有网警啊，有网警专门找你的麻烦啊。希望你看着那其他的软件，你想点播球，点播球是没问题的啊，你记住说紧了了啊，今天说今天了，什么视频都可以发。你像土豆也和英格玛和包括东南亚一带实习用的这个软件，包括台湾人也用的软件，包括日本人用的软件，叫什么叫 LINE，LINE LINE 的软件。当然，用这些软件，你得需要会翻墙啊，得用需要加速器去翻墙去看啊。因为我们这个言论必须得垄断，不垄断，我们这个政权对我们政权的巩固。和永保红色江山万万年，永保红色不变色，是好是和平演变。和平演变啊，这是极其重要的啊，必须得控制你的言论的垄断，你不垄断不行，包括北朝鲜垄断啊，甚至这个伊朗也，伊朗是差点啊，你包括俄罗斯他也垄断啊，进去信息的垄断，他不光是以华融金融贵重金属的垄断，包括言论的、新闻的、媒体的垄断，他也继续垄断啊，垄断。这点事情大家应该看清楚啊，看清楚。我们得知道，一个国家、一个政府、一个村镇、一个公司、一个物业公司、一个居民小区，大家也多给他挑毛病，多提意见，他改正了，会越做越好的。他本来他做这些事情就非常的龌龊，还不让你挑毛病，他会越干越糟。一个国家也是如此，教育孩子也是如此，孩子有的错误和缺点也给他指出来，挑出毛病来让他改了，孩子会越来越好的。如果孩子连听讲嘛，你再去鼓励他，睁着眼说瞎话，这孩子就完蛋了，培养的是不是？一个道理都是一样的道理。都是一样的道理。你像在大清晨，你在大清晨就不好办了，你给他挑点毛病，那朝廷不干，你说他不好还行。我说就是说，就那怕你的心里整天。那像那个胆大的呢，有勇气的敢给他挑毛病呢，说的言论，微博、QQ、微信全部给他封杀，把他的声音全部消灭掉。明白人的死了还剩下什么？那只能剩下些傻子了，对不对？为什么大学生希望你是些傻子多呢？因为傻子他没思想啊，他也没一种反抗精神，便于统治啊，是不是？你从秦始皇开始，从汉武帝的废黜百家，独树儒家，一身儒家思想，说好听的一是发家之国，拿着商鞅的治国无策来治国，对不对啊？发家也不是好牛，儒家也不是什么好东西。中华文明的精髓是老子，而不是儒家思想。你现在明白啊？老子思想是道家思想。啊，我们呀，中华民族的土生土长的思想文化是老子思想啊，儒家思想呢是汉武帝借用了他大臣推荐的废黜百家，读书儒家忽悠你玩的啊，叫你老实实的做顺民来忽悠你的啊，别当真啊，别当真。商鞅商君说呢治国无策，对不对啊？我不用说，大家应该知道啊，很多人啊都不知道商君说的治国无策。商君说的治国无策，以前只能是皇太子
皇太师、太子太师、皇帝看的书籍，如果老百姓看，上万的治国无策是犯法；如果老百姓看，上万的治国无策是犯法，那是杀头的罪过，是不是？是不是啊？后来呢，也上我不要用他的就石国鹏吧，啊，不是石国鹏啊，就包鹏山，包鹏山首次把商君说的治国无策通到互联网上来了，大家才知道这些什么事情。一个就是不怕丢饭碗，敢于把这些东西通到互联网上，已经是非常大的勇气了，有非常大的勇气了，不得不让人佩服。以前啊，像这样的群啊，很多很多，这样的现在这样的群嘛也不少，但是呢，质量是有限的啊，也质量也是有限的啊。很多吧，些时政圈啊，关于历史的真相问题啊，大家都搬家了啊，搬家了，搬到哪里去了？搬到破头头土豆和一哥们上面去了啊。那些软件是不受的监控的啊，它监控不得啊，那种技术它还破译不了。现在很多的发明的更新的软件，它破译的速度已经远远跟不上发明的速度了啊。资治通鉴也好，包括其他乱七八糟也好，这是帝王之术啊！你孟楼人家是喜欢看资治通鉴。他喜欢啊，他死了以后啊，回王德国他的这个故军去过了，满屋子呢闲着不的帝王之书之书，帝王之书治国之书，没有一本马列著作啊，这些东西啊，需要到互联网上去看这些东西啊，需要到互联网上去看。这些视频啊等等啊，我也不能给大家发在微信群里了啊，当然发不得了，你们也不会上来互联网，你们知道的信息肯定是有时候啊，肯定是有时候啊。古老，你的观点我尊重啊，我不同意你的观点，但我誓死捍卫你说话的权利，对不对啊？我觉得你的影响力啊，你比石国鹏不是一般的差，对不对啊？对不对啊？是不是啊？大家心里都一杆秤，对不对啊？你包括你出来发表的不少的观点和看法，说实在的，我对你的观点和看法认可的不大多，我个人对你的观点认可的不大太多，但是你有权利坚持你的观点，这就是普世价值观。民主、自由、宪政，包括你说这些西方文化等等乱七八糟的啊，我在这里不一一揭破了。实际上，你的发的别人眼里，你的观点我看过很多啊，而且特别关注你发表的观点和看法。当然，我也没进行批驳，也没进行反驳，对不对？你坚持你的观点是你的自由，你的权利。我们坚持我的观点呢，是我的权利和我的自由，是不是啊？你那么认为的，不代表别人也是那么认为的，是不是啊？那是你认为的，我认为你是个标准的毛粉，非常丑的一个毛粉。办什么事情、做什么事，先得别人扣帽子，你怎么知道别人是毛粉呢？你怎么知道呢？你有什么证据拿出来呢？你这种臭狠的教育，在你脑子里给谁？这是臭敌、臭人。我就怀疑啊，你能不能找下一个真心的朋友？关于啊，这我们这党派的真正的历史啊，需要大家在互联网上去学习。有很多的有良心的历史学家都发表了，因为在我们国内，因为他的信息垄断和他意识形态的坚持，使得这些历史的真相不能在国内发表，而这些有良心的学者呢，就把他的带到了世界互联网上去了。我们可以从世界互联网上去学习、了解
我们中国共产党的真实的建党历史，包括毛的生活作风问题都一样不一样。你们可以在互联网上去学这些东西啊，不适合于在微信群里说啊，因为啊在微信群里说这些知识啊，那可能走得风声。你鼓浪你的啊逻辑思维就有问题，有问题在哪里呢？一个说人家袁成飞说的毛的这些事情，一个说这不是毛分那不是毛分，说的难听一点，你的观点就自己都说不过去，你自己都说服不了你自己，因为你的观点从前后分析你都自相矛盾，你自己都这话自相矛盾，你总不能说服众人呢。郭浪，我给你看看你放的这些观点，在你眼里啊，每一个能拿出手的学者里，杨腾飞也不算拿出手的，石国峰拿不出手的，包东山也拿不出手的，对不对？都拿不出手的。那就是你能拿出手来了，就是你天下第一了，老子天下第一了，对不对？你写什么论文了？你发有什么新的发现了？对文人，对不对？你得拿出你的证据和理论依据了，对不对？这是个微信群，不是突出个人那个群体啊，对不对？你的这个论文可以向大家去阐述一下。我们初中、高中都学政治，甚至考大学还考政治了。还有政治经济学了，我们完全可以去谈论政治。为什么踏入社会就不能谈论政治了呢？那天晚上一个群友说你发过这个东西哈，你到底是传播知识呢，还是传播江湖，对不对？我给那位车主一面也打了个竖了个大拇指，这挺是不是？意思就是我同意那位群友的提问，是不是啊？不光我对你产生这种观点，对你个人的看法，其他的群友也对你产生的不同的看法，是不是啊？如果有传，是就是讲的这个传播心灵的鸡汤，传播江湖啊，你也可以跟着于丹去学啊，那是当今社会上几乎是一定一定传播鸡汤、心灵鸡汤和江湖的高手，你以他为榜样行的。但是有的已经不受人喜欢了。当然，当官的是喜欢他，当官的是喜欢他，是不是？有的已经在大学的在演讲当中就人家把他轰下来的，是不是？有的也是说一套去做一套，对不对？他是散布心灵鸡汤的，现在来讲的话还无人代替。那得弄着于丹给我们去做榜样嘛，那我们不都变成些傻子了不就？所以说叶先生说，是不是啊？领着领着怎么成的自干屋了，是不是？我就扒拉扒拉上面去研究啊，啊，我写用文字表示的比较大的比较大，对不对？你虽然不是自干屋，但是正在做着自干屋的事情，我是这么认为的啊。懂了，胜利一下子啊，胜利一次，不对个人的人身进行攻击，只是对观点的看法提出的异议来，这是我的本意啊。我来说几句吧。关于中国传统文明呢，我觉得啊，这种文明是落后的。就用法律这个板块来说吧，从秦始皇到清朝，我个人觉得这压根就不是什么法律，从来就是到就到现在好像是啥的，从来就没有个什么真正的法律。法律呢是所有人都要遵守的一种规则啊，要是这是一条红线，每个人都要去遵守的，它应该是很严格的。
但是在我们中国啊，要是统治建成的有很多法律呢，它是可以去践踏的。一个特权社会，它是不存在法律。比如说，在中国古代的那些帝王，他龙颜大怒啊，就会大开杀戒，置人命于草芥啊，就是灭九族大屠杀，是经常性的事情。随便哪个开国皇帝都会大开杀戒，这肯定就不是法律了，这是规则，它是为其他人制定的一条规则。就是你要我开心，你叫我做的，叫我的意，以我的意志行事情。比如你要我看你不顺眼，那我就杀你不少年。所以这不是法律，法律的话是应该犯了法追究法律责任，这叫法律。我没有犯法，比如说我父亲做错了什么事情，怪我有什么事情呢？一个人犯了错，也要株连九族、七大姑八大姨、老师兄弟朋友老乡都惨遭屠杀，这是法律嘛？他肯定就不是法律了，是吧？所以从来就没有过这种屠杀、这种灭九族的行径，在清朝还有，是吧？所以没有法律。